大家好，我是主持人肖峰，欢迎您来到环球聚焦的节目。今天我们和著名的律师郑伯仁先生，我们谈一谈一些法律的案件。郑律师你好。你好。哎，郑律师呢，在我们这个节目当中呢，跟大家谈过很多的社会治安的问题，也谈过很多的一些法律案件。今天我们请郑律师来呢，主要就两个大家目前在社会上比较热的案件，一个是发生在南非，大家都知道那一位非常著名的一个残疾人的长跑运动员，但是他参加了正常的奥运会，而且有非常不错的成绩。他按照最终的判决说他失手杀了自己的女友，我们不管他是失手还是真的，这件案件，这个人大家知道他的名字叫奥斯卡，因为很好记，跟我们的奥斯卡的这个名字是一样的。这位男士他被判处的时候，是一位这位法官在判案的时候，他说我们确认他是失手杀人，最终的判决没判，他没有判，他只是说 first degree murder， 就是说故意杀人罪不成立，但是 manslaughter 就是说 second degree murder 成立，失手杀人成立，但是怎么判他没有说，他说要等到十月份最终的量刑才会出来。郑律师，就您了解的这个案子，这一位优秀的运动员把自己的女友，非常漂亮的一位女士，用法官的说法失手给杀了，可是很多人不认为说怎么可能失手，就您了解。我觉得说，第一，在美国跟南非可以看出来一个很明确的分开的这种的法律，就是陪审员陪审团。哦，对，有陪审员制度。在南非可以看得出来说，这个陪审员陪审团是法官。他是好像英国的制度是吧？他是英国的法律制度。所以这是一个蛮好奇的，因为我以前是检察官，我们会觉得哇，这种的案子的话，我们希望可以有十二个陪审员陪审团听我们的案子。在美国的宪法，就这个联邦的这种真正的控制每一州的，他是讲说，如果今天你是有一个刑事案子，你要有每一个人有十二个陪审员，他们都要觉得你有罪，你才会有罪。如果有一个人他愿意讲说 I don't know，我觉得他没有罪，你就没罪了，所谓的 hung jury。 hung jury right。所以南非跟我们在美国确实是有一点不一样。那关于这个 first degree murder 的话，全世界大约他们虽然有不同的这个名字去讲说是什么，一般在一个刑事的杀人的案子，它最大的关键的事情是意图，有没有一个恶意的意图。在first degree murder 在美国需要有一个恶意的意图，恶意的意图的意思是什么，就是他的真正的内心里面他有做一个准备去杀别人，他需要不需要认识这个人，不需要认识这个人，可是一般的恶意的意图当然是有认识到。所以很多美国他法律还没有讲说 lying in wait， lying in wait 就是我偷偷的在旁边去看他，我偷偷去准备，我有一个计划，我在上网的时候我看说怎么样子把人家掐死，然后怎么样子埋在地里面没有人可以看见，所以这种都是用这种恶意的意图。那你刚问说需不需要认识， I guess 有这种情况说可以有恶意的意图，然后找到一个人，最后把我的这个准备，心理准备的把它放在那个人的身上，虽然我不认识那个人，可是一般的这种的是确实是有认识的。那第二种呢是叫 second degree murder， second degree murder， 所以第一个 murder 是 first degree， 是最高的，有这种恶意的意图。那第二种呢，就是我确实是有去杀别人，可是我没有这个恶意的意图，没有真的这种恶意的。然后第三种 manslaughter， 就是在美国是叫 crime of passion， 就是一个突然一个反应。所以一个例子就是，我今天我回家，我看到我太太跟别的男孩子在一起，我拿了一个刀把两个都杀死了，我有没有一个恶意的意图？没有，我是一个反应，不小心把人家
不小心把人家杀死了，可以这样，或者是这个，或者说起码你在主观上并没说我回家就是要杀人的。对对 ，It's a crime of passion. Crime of passion. Crime of passion. 嗯，酒驾不小心把人家撞死了，好撞死了，那个不是 first degree murder。Right. 哦，对对 对, 对, 对。那 manslaughter， 所以我们 first degree murder 的话有这种意图 ，second degree murder 跟 manslaughter 有时候还蛮接近的。对，两个有时候大家经常放在一起谈。Right. 那在这个 manslaughter 跟这个 second degree murder 的话，是多 reckless， 就是你做的是多离谱。Right. 如果今天的话 ，again 回家看到别人跟我太太在一起，我突然拿一个刀杀别人。I mean, how reckless are you? Okay. 今天的话，我酒驾，可是我已经有两三年了，天天开车的时候都在那里喝酒。Oh. 他们可以讲是 manslaughter 吗？这是一个反应的，突然杀了别人吗？他 it's probably going to be second degree murder. 因为他已经养成这种就是长时间的这种都有可能任何时间都会出问题。Oh, yeah. 然后第四种是叫 involuntary manslaughter。所以有 voluntary manslaughter, involuntary manslaughter. Involuntary manslaughter 就是虽然我做错了事，可是是几乎在不小心以上一点点。给你一个例子，我今天我有一个枪，我没有执照，我的枪不小心打死别人了。在一个餐厅里面，我不小心的枪就射出去了，打死别人了。误伤。Right. 这个是 involuntary manslaughter, 可是我不应该有那个枪，因为我没有执照。Right.所以这种是在 involuntary manslaughter。所以虽然每一州他们有不同的名字，每一个国家有不同的名字，嗯、可是第一种的这种杀人的谋杀人家的是有没有意图，然后第二种是 second degree murder， 是没有意图的，可是做的是很离谱的，很离谱的杀人。第三是在 manslaughter 里面是几乎是一个反应，一点意图都没有。然后第四呢？在 manslaughter， 我们刚刚讲是 voluntary manslaughter， involuntary manslaughter 就是我一点的 you know, 就真正做的那件事情，虽然是可能是在不小心，可是不小心加一加一 ，right？ 你还是有一定的责任就对了 ，right？ 然后当然就是在一个不小心情况，有真的很单纯不小心情况的时候，就没有法律责任 ，right？ 不过说到这个 first degree murder， 我倒想起一个案子，就是前不久。嗯南加大的一个华人的中国留学生叫做季欣然，他是在从南加大校区回到自己的住所的时候，在路上被五个非法移民的青少年打死在了离家大概就百米远的一个地方。第二天这五个非法移民是因为另外一个案件被抓到了，最后问出了这个案件，所以这等于这件事情明确了这五个人并不认识这个中国留学生，但是最后检察官说他们起诉是以 first degree murder。 Sure. 为什么？ Well， 检察官的话他有这个自由选择他想告哪一种，他也可以告 first degree second degree， 他也可以告 second degree voluntary manslaughter， 他也可以全四个都用。为什么最后的话陪审员陪审团他们的选择会很少，还是几乎只有一种选择，是因为陪审团陪审员他们不是律师。对啊，他们是普通人嘛。对，你给他太多的选择，你怕说他每一个他觉得说你给他 first degree murder 恶意的意图，然后你又给他这个，然后你又给他那个，他觉得检察官好像呀、yeah, 所以因为法官他会跟他讲，如果你有合理的怀疑，你一定这个案子不成立。如果你是51%觉得他做错事，你要把他放走。这是刑事的案子，你要超过一个合理的怀疑。合理的怀疑 maybe 在这里，我们就要讲怀疑在这里，合理的怀疑在这里，超过合理的怀疑是几乎80%, 85%, 90%, 95%，你才可以判那个人是有罪。嗯 ，right。所以很多案子。在刑事里面民事也是一模一样，97%为什么会和解、嗯、因为我们真的不知道说陪审员在想什么。这倒也是、right? 因为美国是一个陪审员制度，所以 在这种案子的话，这个 first degree murder 他们是讲说 OK， 我们是讲你有恶意的意图，可是真正的最后到陪审员面前的时候可能 charge 都会改、right? 然后呢也要知道检察官他的权力很大，
在全世界是一模一样，可是私人一般私人他们没有那么多钱可以有侦探啊，可以有、嗯啊、研究师啊去做不同的东西，所以在检察官的角度我宁愿说用高，最后我跟你和解 maybe 低、oh. right. but yeah that's the reason why 他不但有这个权利，可是这可能也是一个技巧一个手段去压被告人，因为被告人你要知道检察官事实很重要，可是最重要就是你今天你有律师已经给你辩护，我们是在辩护啊，对对，我今天我可以用右手让你觉得我要打你，可是用左手把你打下去，这个是我的工作，我的工作是代表社会，我的工作不是代表被告人 I see. I see. Right? 所以我们以前当检察官的时候，我们要把我们自己的心有一点变一点冷静一点，我几乎就是有一点像球员一样，我今天我要把这个球投到那个篮子里面，如果没有被抓到的话，我可以投进去的话，这是我的工作。也就是说，检察官严格意义上来讲，检察官其实是代表社会在伸张正义、yes. 而并不是代表具体的某一个人，或者说并不是说家属说、我要起诉萧峰 first degree murder， 但检察官说对不起，我要根据的案情来判定说我以什么，也就是检察官也有很大的一个认知度，有很多的是叫家暴 I think battery， 对，在家庭里面大，然后突然太太说 violence. Oh no， 我的先生如果这样子的话可能会回到中国，我小孩子要怎么办，检察官有这个权利起诉啊，因为 他不是在代表这个太太啊、哦、他是在代表全，即便你不想起诉你的丈夫，但是作为检察官来讲他还是可以起诉他 I don't care 当然这个 case 跟我们来讲，刚才郑律师已经讲过了，因为他是在南非审判，他的法律的规范和审判的过程，特别是认罪的过程，是和美国不太一样，最重要一点那就是他们的陪审员并不是像我们美国有十二个非法律人士所组成。郑律师，我还是想问检察官的起诉问题。 OK， 同样还是这个案子、mm-hmm. 纪欣然同是洛杉矶康体检察院检察官说 No matter what， 这五个人虽然他不认识你，虽然他们是这个，也许他们因为事实还没有完全没有法庭听证过程嘛，他说我们还是 first degree murder 起诉他、yes. 但是在之前有另外一个案子，也是一个中国留学生、mm-hmm. 两个中国留学生坐在车里面，我记得被两个人被人就是要偷手机、mm-hmm. 结果拿他手机结果不给最后被打死了，在他的过程当中、嗯、曾经同是洛杉矶康地的这检察官，他们想以 second degree murder 来起诉、嗯、他重要他并不是要起诉他，就是要跟这个让他认罪，就是我 second degree murder 起诉你、嗯、你认罪就不走法律程序了，这样的话就是以 second degree murder 来判你。类似同样的情况，检察官是如何来 认知的？我们要讲说洛杉矶的检察官只有一个 OK， 所以我们华人讲检察官是讲几乎每一个员工可以有 起诉的权利，就 为政府跟社会有起诉的权利、嗯嗯嗯、所以有一个洛杉矶只有 one district attorney，别人都是叫 Deputy District Attorney。哦、oh, oh, ，I see。所以，您刚刚讲的就是为什么这个检察官会这样子做，可是同样的检察官会那样子做。其实，在一个案子里面，我们案子太多了。然后，Prosecutor 就是检察官。嗯嗯。在检察官里面有分成城市跟县的。对。Right。所以我那时候呢，我是代表一个城市。I'm a city attorney， 我是保护我的城市，好，我是为我的城市做事情。嗯嗯嗯。All right， 所以呢，在一个案子里面，可以讲例子，一个案子里面，我今天我是做这个案子，我今天我要起诉，我是这个案子。可是那个案子的话，可能是别人做的。对，有可能。然后我的 city attorney 只有一个，然后那不是我，哦、我是有一个 city attorney， 然后别人都是。助理的 district deputy city attorney、嗯、所以今天的话、为什么在一个案子里面跟另外一个案子里面有不同的行为还是不同的这种方向、嗯、可能有几个不同的因素，第一种因素就是不一样的检察官、okay. 第二种呢是在检察官的过程他可能看到的证据也是不一样，证据 right, 有的检察官呢我们看一个案子，像我以前做的
我虽然我的目标是要有一个 conviction， 可是我觉得最大的目标我要的就是我希望这个案子可以马上达到一个目标，如果还愿意承认我的 conviction 就找到了、right? 所以今天的话有的检察官会说我会起诉最困难的 murder one， 和解在 murder two or manslaughter， 对、right? 因为在过程他会跟我谈嘛。那有的人呢他们会比较坦白跟对方讲说 look 我们的证据是一二三，我们不要浪费时间，因为你自己的那个被告人也关在监狱里面，从我的角度我也不会因为这样子得到100万Right, 我还1000万，所以我就会很明确，我会跟他讲说 look, 我们证据是这样子， 你看我们可以达到在这个法律条文里面我可以达到 murder two， maybe I can do murder one， right? 可是你要有一年半两年的时间把你的被告人关在监狱里面，对我来讲我觉得不值得，我可以达到 murder two， 你拿不拿？ That's it， right? 也就是说检察官的认知在很大程度上除了他专业认知之外，他还要看这个 case 最终的 turn out、oh, yeah. outcome 是什么 yeah, yeah, 然后他可以根据这个 outcome 来和对方的辩护律师们来谈一些条件 yeah, 所以、you know, let me give you an example、有的法庭酒驾，有的法庭我们洛杉矶他们已经知道如果你有酒驾你不拿他的和解条件你一定要打官司，那是他们的规定，在他的法庭里面有每一个 有几个法庭，目前是 West Covina, Pasadena, Pomona, right, Alhambra， 他那里也有一个检察官的，算是他虽然不是 City Attorney or District Attorney， 可是算是在那里的头。他有一个规定，我全部里面这个法庭的检察官，如果说是性骚扰小孩子的话，我就不管怎么样子，我一定要打官司。还是你要和解，和解就是你三四十年的话你就一定要报给政府报给全社会的人说你是一个会强奸还是骚扰小孩子的、所以在每一个法庭就 每一个城市他们的规定不能说是不一样，可是他们的方向会有不一样，所以我们不要让人家感觉到说今天中国人会有这种的后果，还是因为中国人被伤害到检察官他就不是很重视这个案子，也不会。But of course, 社会如果有发动他们的声音，检察官会比较敏感。可是您说的是社会原因了，那就是因为听到这个事情以后 ，UIC 的学生不干了。UIC 的学生就去了，整个就是在学校里面就开始集会。最后 County 就最后他起诉就没有去跟对方的律师和解，就以 first degree murder 起诉了他。您觉得社会的这种压力舆论的压力对检察官有这么大影响吗？有，因为检察官的话所以如果是一个城市的检察官，如果那个城市的检察官不是很大不需要竞选，可是在洛杉矶的检察官需要竞选，县的检察官 district attorney 还有城市的检察官 LA City 都要竞选、所以这个也是竞选的好跟坏，有的人会觉得竞选那他就是政客啊，什么都愿意讲啊，可是竞选有好，竞选就是他的 accountability， 好，他的 accountability 就是他真正有锤子的人是我们的居民，我们今天我们觉得他不好我们可以把他换掉。回到南非这个 case， 这个案件里面会不会因为有人对一个残疾人，他是在南非是 hero、是个英雄，这种形象行为会不会影响到法官最终的判决？我们是希望法官是客观的、我们当然知道说法官不会是因为他拿了某某you know, 做了什么决定最后可以拿到钱，我们当然 不会有觉得法官有这样子，可是法官可能也有他自己的因素跟考虑、这个是一个很困难，他法官的工作是很困难，所以因为我们知道说法官可能会有这种的灰色的想法，我们需要有陪审员。在美国他们就讲说因为以前英国的法官太有权力了，对，现在英国法官也很有权力、所以我们最后从英国来美国的时候我们说不是说我们不要法律、我们不是要把衣服脱光然后当成神经病在路上，不是，可我们觉得说政府的权力太大了太大了、我们的居民的权力太少了，所以我们当一个被告人被政府
告我们的时候，在辩护的过程，我们希望有12个客观的人，一定要为我们做我们的救人，来可以救我们的人。所以在我每一次打官司的时候，我上庭，法官会问每一个人，你知不知道被告人，你知不知道原告人，你认不认识他，你知不知道这个律师，哦，律师都要问，这个会不会变成说你自己心里没有办法做一个客观的人。Okay. 如果最后判决出来了以后，有一个人跟他讲说，哎，你知道吗，其实我认识郑律师，我们就有在一起吃饭过，我那时候不敢讲，然后律师当然有责任要讲。那如果他这样子讲，陪审员的那个可以推翻一个案子。哦，这个案子就推翻掉了。嗯哼，也就是说美国的陪审员制度其实是要求你起码在客观上你应该有一个公正性。这有很多案子过，如果他有几个案子说被告人他自己私底下，因为现在有微信啊，有 Facebook 啊，有很多不同的，他直接跟陪审员去联络了。Right? 陪审员的时候没有讲，最后陪审员他觉得自己心里不舒服，他觉得说我一定要跟法官讲，马上就推翻了。因为我们要的是客观人，我们不希望有一个可以有手脚可以帮助原告还是被告，这是美国的法律。那当然 Is it perfect? No, it's not perfect. 有太多案子我看到的是 It's not perfect。有太多人在美国的监狱里面讲说我没有做错事情。可是不过又说回来了，其实沿着这话说，我也看到一些这个我在甚至包括我在工作中也碰到一些来自这个欧洲的朋友，他们都说，他说美国法律非常 ridiculous。 我说为什么呀？他说你看一个法律这么专业的问题居然交给12个什么都不懂的白痴来决定。这种批评有道理吗？有，可是我可以讲说，有的时候律师我觉得才是白痴。我们很多次我们上庭的时候，我们讲的话跟做的事情，我们确实对法律不是很了解。有的时候太进入一个情况的时候，我们没有办法做一个客观人。I see. Right? 然后其实我们的工作也不是要当客观人，我们的工作是要为我们的客户达到他的目标。Right? 是。所以今天我们是去对打的时候 ，No matter is right or wrong 。Well， 我的工作事实的是很重要，更重要是要达到我客户的目标。我今天如果我一直在考虑说这个是对还是不对，事实不是事实，我动都不能动了。所以我只有一个目标，客户要把这墙壁打倒，我就要把这墙壁打倒。那今天为什么要有客观的不但是证人，可是有陪审员、陪审团，是因为他们不会因为我赢我输他们可以得到钱。对，他们一天其实很多人不愿意绿卡，不愿意当公民的原因是因为他们说我问他说我很多客户，我说为什么，他说啊我不要当 jury 啊，我今天要当陪审员陪审团太累了，一两个礼拜我要去当这个美国公民干嘛呢，我绿卡就好了，他们也不会再问我了，我随时可以进来。可是这就是美国的好的地方，我觉得因为你是希望有客观的人，那你是希望在他们的眼光里面，如果说是民事的话是50亿以上原告人就赢，可是从刑事的角度你是要确实要那个12个人来看你说我几乎80%、85%、90%我觉得你输，50%、51%、55%、60%我宁愿觉得我不要把你关起来。对，郑律师这么一解释其实我们就明白了，其实这是美国司法设计中一个非常重要的一点，不仅关系到人权，而且关系到就是说我们很多法律本身在法律之外的一些相关的问题。时间关系我们先休息一下。